胡老嘎把双田洋行的草图给了张作霖，作霖大喜。剩下的事情就是张作霖去安排了。胡老嘎换完成任务啊，跟孙烈臣和张作霖说，我这家我也不敢住了，我暂时躲躲避避风，没事我再搬回来。孙烈臣说，你不用躲别的地方去，到我家吧，我不怕。那行，就这么他把东西收拾收拾，搬到孙烈臣家去了，暂时先住在大虎山。张作霖拿着草图返回赵家庙，此事就是他跟青龙、浑龙知道，保险队别人谁也不知道，跟家里人他是只字未谈呐。第二天说有事儿，带着青龙、浑龙到红罗涧找汤二虎、张四飞和海宽，几个人把门关上。张作霖把事情经过讲述一遍。唐二虎一听说要上新民府学习双田洋行抢军火，可乐坏了，痛快，太过瘾了，兄弟，今后哥哥就跟你干。对，这才值个，又出气又能达到咱的目的。别吵吵，别吵吵，我大哥，我就担心你这火爆的脾气。事关重大，非同儿戏，咱们既然胆子要大，心就得细呀。我找你们来，一是通报你们，另外咱们想想怎么下家伙，把事情得考虑的周密一些才行。对，老大子，我就知道打呀，你叫我出点子我没有，你看着办吧，叫我干什么都行。那个海宽呢，就是李长顺，心比较细。我队长，我先提点事儿。那么进新民府好进，进双田洋行怎么进呢？咱是爬墙啊还是怎么的？那大车停在什么地方？要拉300颗枪，10万发子弹，那没大车不行，一辆车也不行啊。这个难题得解决了。是啊，我也考虑了。哎，海宽，我打算麻烦你再跑一趟，你到新民府再摸摸情况，你看拉这些东西得用几辆车，是雇车好还是采取其他的办法，越保险越好。我给你5天时间，怎么样？行，交给我吧。我对新民的地理还非常熟，当年从天津到新民做买卖，我没少去，至多3天就能听着回气儿。张作霖也没回赵家庙，都住到红罗涧了。海宽第2天就起身了，3天回来了。一进门就有喜事儿，眼睛毛都乐开花了。队长，各位弟兄，大喜大喜呀！我把情况摸得清清楚楚，还有办法了。哦，快说怎么回事？新民府南门外12里有个地方叫郑家坨子，郑家坨子有个大财主叫郑维军呐。这郑维军家里光稻田那就没数。郑维军的每年这个时候给双田洋行啊送大米，那大米都是精选的，那鬼子吃大米可挑剔了，这是新民府最好的大米，郑维军给包下了，每一次都用5辆车给拉大米。我打听的非常清楚，在初5这天，这几辆车就进城，郑维军亲自押着车。如果咱们把车先给劫了，抓住郑维军，让他做敲门砖，咱们就顺利的可以进双田洋行。
把大米卸下之后，可以往外拉军火，你看怎么样？哎，张作霖拍拍他的肩头，老弟，行，有两下子，立下大功一件。嘿嘿，什么大功不大功的，反正供您参考呗。大伙儿对海关非常满意，这事儿就定下了。事不宜迟，大家又一商议，带多少人去？最后选拔50人。这50人不是赵家庙的人，那个保险队刚成立，保险队员一般都农民，没有什么作战的经验，还不如红罗剑这呢。最近一时期，经过张世飞、唐二虎加紧训练，哎，这帮人战斗力还是比较强的。又把武器重新分配了分配，有一个算一个呀。张作霖算总指挥，唐二虎、张四飞算副总指挥，海关青龙、浑龙全跟着，带领人是分批赶奔新民府。等到了新民，他没进城，先住在西关外边，侧翼迂回，先到了郑家大院。一打听，真是那么回事。就在他们动手的这天，就见郑家大院大门开了，前后出来5挂大车呀，那都是青骡子拉长套，大白马驾辕，哪挂车上都是4匹大牲口，拉的一草包一草包的，全是大米。每个车上呢，一个跟车的一个老板，10个人，另外领头的骑着匹马是个白胖子，能有50挂铃，就是这儿的大财主郑维军。张作霖瞄准了，等他们出来的时候没动。快到新民府了，人迹罕见的地方，张作霖做了交代，不准伤人，如此这么办，这么办如此，明白明白明白。每个人都拽出短枪，好像猛虎下山一般，把道路给拦住了。与此同时，10几颗枪就顶住车老板跟车的，还有郑维军。别动，别动，别动！动作大，把他们拉到道沟。青龙、浑龙把郑维军一个拉到这儿来，郑维军吓得面如瓦灰，跪在地上求饶：“爷爷饶命，好汉爷爷饶命！要什么我给什么，把我这条命留下就行。”张作霖拿枪嘴在他脑门上顶了一下：“你叫什么名字？”“郑维军呐。”“你这是干什么去？”“给双田洋行送大米。”“妈了个巴子的！小日本鬼子在中国作威作福，你他妈还给他送大米，把他养肥了，欺负中国人呢！”“哎呀，好汉爷爷话不能这么说，我也是被迫无奈呀，不给送，我惹不起人家。其实这大米要卖给旁人，那价钱高得多，给鬼子还收不回1半的钱来了。”“我说郑维军，你听着，我们打算用你干点事儿，你领着我们赶奔双田洋行，我们化妆成跟车的。哎，如果鬼子盘问起来，你不要害怕，一点声色别露。到了里边，我们办我们的事儿，借你的车使用，拉些货出来，你就算讲功补过了。要破坏了我们的事情，敲碎你的脑壳，杀你的全家。只要叫我活着，怎么的都行，好吧？”这时候唐二虎、张世飞把赶车的老板
跟车的全给捆上了，嘴里塞东西，没要他们的命，拉到庄稼地里边，留下4名弟兄在这看着，其他的人把鞭子接过来，化妆成押车的跟着进西民府。那么押车的人数多少根本就没人过问，所以这些人都装作跟车的。那赶车的还不好找吗？都是农民出身，有几个不会赶车呀？郑维军呢还骑着那匹马，张作霖带着青龙浑龙跟着他，就这样进了新民府。谁也不知道会发生这样的事儿，谁那么大胆子敢碰日本人？张作霖就来，这才叫出其不意，攻其不备。进了西关，是顺城街如意胡同，再往前一走，到了双田洋行。5辆车停住了，张作霖马上做了分工，让海关领着10名弟兄守把西门，守住归路啊！将来你们负责开城门，消灭守门的清军。另外，让汤二虎领一部分人解决那些武装的鬼子。张作霖亲自领着青龙浑龙收拾那俩老鬼子。张世飞领着一部分人在双田洋行外边巡逻，以防不测。这计划够周密的。来到双田洋行大门，这门关着呢，角门开着呢。张作霖捅了一下郑维军，角门不准说漏啊！太君开大门呐，给你们送大米来了。今天值班的这鬼子叫小田次郎，是日本关东军的一个军曹。听着郑维军的声音，他出来了，一看郑桑，大米的有，大米的有的是，您看这都给您送的好大米呀！有些，稍等片刻。哩啦哇啦，他喊了几声，又出来俩鬼子，把大锁打开，把双田洋行这大门开开，开喽，有些开喽，我啪！5辆车赶进双田洋行，到后院，那么多大米得往库房里头搬运。到这儿了，那鬼子把库房的锁打开，大米的统统里边放。是，太君，您歇着去吧，我们搬运。要息。鬼子能干吗？在这看了一会儿，过数，他们回前屋去了。张作霖一看天已经大黑了，等大米卸完了就动手。晚上10点钟左右，大米卸完了，照例得结账啊。结完了账，休息一会儿，好离开新民府。哪次都是这样。有个鬼子把钱都给准备了，在里边抽着洋烟等着。张作霖一推郑维军，跟着进了门房。青龙浑龙也跟进来了。这鬼子还说了，这个金条大大的，你的过数目的，多少大米的多少钱的那个他正白话呢。张作霖举起手枪来，拿那枪把子照着鬼子的太阳穴，一下把太阳穴就击碎了。因为怕惊动敌人，张作霖有命令，一色用刀子用枪把，可不准开枪。
那咣咣一响，那还了得吗？郑维军吓得一闭眼，哎呦我的妈呀！这帮人手真够狠的，好像都没对着呢。门房有俩鬼子，听这声不对，把头探出来了。我想前面的干活，刚一探头，青龙浑龙的2把刀子，给捅在那儿，把鬼子的尸体拉到旁边，门上的门岗解决了。张作霖恐怕郑维军坏了事情，把他给捆上，嘴给堵上，拉到后院，然后按草图是分别行动。唐二虎领了10个人，他们的武器是十分精良，因为呢，他们对付的是劲敌，他们负责解除双田洋行鬼子的武装。那家伙头不硬能行，每人手中一把大榔子，磨得分快的，按着草图，真好像下了山的猛虎一样就扑过去。张作霖带着青龙浑龙，后边跟着8名弟兄，直奔俩老鬼子住的地方。上了台阶，拐弯进跨院，一看呢，玻璃窗是锃明刷亮，里边挂着桃红色的窗帘。尽管如此，窗帘有缝，往里看清楚。张作霖仔细往里看，这气儿大了。闹了半天，这俩老鬼子都在这儿呢，一个长田，一个吉田，上身都光着膀子，露着护心毛，下边穿着带囊的马裤，靴子早就扒了，穿着白袜头。2个人是盘膝而坐，屋啊修的都是日本式，进门就上炕，都是铺的榻榻米和席子，放着大红旗的八仙桌。俩鬼子一边一个，喝的那脸红扑扑的。再往下看，有5、6名日本的歌妓正在这唱日本戏，有的弹着丝弦，有的敲打着手鼓。这长田和吉田呢，高了兴了，拿筷子敲着碗，在这合着，嘴里头你了嘛那也唱着，唱的什么玩意儿不清楚。总而言之，这玩意儿不太好听。那几个女人正跳着呢，老鬼子长田把脖子一拔，哟西哟，梦死了，听靠呀！青龙浑龙一听，那什么味儿这是？大肠干燥上拉不出来，怎么憋的？一捅张作霖。张作霖一看，迅雷不及掩耳，就得下手了，一拉这门哗啦，门一开，他们就闯进房中啊！事出突然，俩老鬼子一点准备都没有。抬头一看，是我的干活。话音未落，青龙浑龙的囊子就给他们放上了。哎呦，完了！那些歌妓吓得嗷嗷直叫，倒作一团。张作霖一回头，告诉手下的弟兄：“住手，一个不留。”为什么？有个带火气的做人质，这不好办。你说这帮妓女死的冤吗？全都死在乱刀之下。张作霖干这个事儿太麻利了，由打进屋到离开5分钟，转身离开这屋去找唐二虎。哪料想刚走到院里，就听见那面枪声响，嘣啪啪，
张作霖急得一跺脚：“二虎呀，你太虎了！我告诉你不准开枪，你怎么开枪？”实指张作霖不了解情况。唐二虎不傻呀，干这种活也不是一次了。当他领人冲到屋里的时候，那床上躺着9个鬼子，没费劲就给解决了。把墙上挂的武器他们都背上了，可是还有个鬼子上厕所了。这鬼子还是个军曹，挎着一只王八盒子。当这鬼子走到院里一看，呀，这怎么回事？当他弄清楚之后，这鬼子首先开的枪，还打伤了唐二虎手下俩弟兄。二虎这被迫还击，就这么的一扬手把这鬼子给击毙了。等张作霖见了唐二虎之后，一摆手奔仓库，快！到仓库一看，那大铁门栓果然像擀面杖似的，这大铁锁在上头锁着，全是包铁皮的门，没个打开。到现在也急了，干脆拿枪干吧，让弟兄左右闪开，对准大锁跟横栓，啪啪啪啪啪啪啪，愣把那么粗的铁栓给打断了，大门才给打开。张作霖吩咐一声：“办！”300支枪啊，全拿油纸裹着，斩金斩金的。5支枪是一捆，5支枪是一捆，外头有水龙布的套子。到了现在，弟兄们不顾一切了，你也搬我也搬，有的扛好几捆呢。张作霖告诉放好了，千万别在路上再散了话。搬子弹的搬子弹，时间不大，5辆车装的满满的，用大绳子划上。张作霖吩咐是看，押着那个郑胖子郑维军离开双田洋行，刚走到街上，西门那就开了锅了，枪声响如报道一般，再听警笛也响，路上马蹄子声、跑步声就交杂在一起了。结合张作霖一听坏了，南北大营的军队要再开来，就把他们堵在城里了。他们像一阵风一样来到西门门洞这，海关跟守卫队的清兵已经开了火了，击毙了10几名清兵。好在一样，那清军啊太饭桶，听着枪声啊腿就发软，撂倒一个就得跑10个。别看50人在这守着，撂倒了几个，剩下全跑了。所以没费吹灰之力把城门开放。张作霖吩咐快出城，一面还击一面往外撤呀，这才离开西民府。那么在路上把郑维军给放了。唐二虎还多个心眼儿，你听着，如果有人问你我们是哪儿的，你就说是青马坎3界沟的，知道吗？知道。你说一遍，我们哪儿的？你们是青马坎3界沟的。对，行，放了他，把郑维军和车老板以及他的伙计给放了。你不能滥杀无辜啊！按下他们不说，张作霖命人赶着车像飞里呀，不敢走大道，也不敢走近道，是绕路而行。这一大圈转的，走大马屯，过将军府，过满都户、康家、厉家、牛心坨，拐弯抹角，想回到红罗县。
倒红罗剑，纷纷声把东西卸下，这玩意儿可不敢动啊！卸下来之后，挖了个大坑，枪支弹药全都掩埋了。记住这个地点。哎呀，几个人这个好怕呀！张作霖心说：“这篓子可捅了，我们就等着吧，明天就可能听着信儿了，不知道是福是祸。”